前段时间我发了一个作品，就引起了很多的热议，就是这个鹦鹉就是频繁张嘴的这个视频。然后呢，我说它有可能是毛地虫感染了，也有很多人说是这个小鹦鹉卡毛了。确实，这两种可能都是有的，所以说咱们一定要先排除它是不是生病了，就是是不是毛地虫感染了。毛地虫感染的话，它也是会这样频繁的张嘴啊、甩头啊，有的时候还会去磨这个嘴，因为它口腔中生长了大量的毛滴虫，就是舌头上面呀，然后嘴边呀都有那个毛滴虫，它这个嘴就比较痒，它就比较不得劲，然后呢，它就是频繁的张嘴甩头，然后去磨这个嘴。然后呢，我也给大家放上这个毛细虫感染的一个图片，大家发现这个张嘴的时候，也可以去对比一下，它是不是毛细虫感染。咱们这个小鹦鹉，它如果说是频繁张嘴的话，咱们第一步就是先要排除它是不是生病了，排除生病以后，才能说再去排除它嘴里边是卡毛了，才会导致这个频繁张嘴。这样做才是一个完美的流程，要不然的话，你这个小鹦鹉可能说它已经生病了，你还不知道呢，你还以为它只是卡毛了。